水区公所上星期六在淡水老街广场举办点灯仪式，搬出高四层楼的圣诞树，而区公所和红树林有线电视合作，邀请到了某某家族暖场表演，大家一起唱跳，非常热闹。再过一个星期就是大家相当期待的圣诞节，为了要让大家感受到十二月份的耶诞气氛，接续在新北市政府广场的点灯仪式之后，淡水区公所在上星期六于淡水老街广场举办点灯仪式，搬出四层楼高的圣诞树。在点灯之前，区公所与红树林数位有线电视合作，邀请到了某某家族来暖场表演，现场许多大小朋友看到某某姐姐都相当疯狂，而大家一起唱跳非常热闹。其实淡水不只是艺术文化非常丰富，那其实在我们圣诞节点灯其实要营造的另一个特色就是浪漫的氛围，你带着你心爱的人来，我们从淡水老街头到老街尾，甚至我们河边道路，我们都有这些灯饰的装点，那你在这边你的心会在你的爱人里面迷落路，希望大家的心来跟着你的爱人一直走，不要迷了路，然后我们在淡水里面找到你的爱。淡水区公所每年都会在老街广场还有马街公园公所的建筑物四周来装点造型美丽的圣诞灯饰，为淡水带来温馨浪漫热闹的年节气氛，并且带动观光刺激消费。区长表示，1872年马介博士来到淡水，除了到这边传教，也象征爱与幸福的圣诞节带进了淡水，更是使淡水区成为北台湾第一个过圣诞节的城市。而为此，现场许多贵宾还有市议员也都到场，一起感受欢乐气氛。二一，起点灯，掌声来一下，掌声鼓励好不好？谢谢。是的，这次呢，我们的时间轴就象征着在我们淡水。我们跟这个公所有一个设计的这个共识之后，其实每一年哦，包括今年，越来越有圣诞节的气氛。那其实有限的经费里面可以做到这样子的布置，我相信呢，也是对淡水的一大的宣传。那也希望说大家来逛老街的同时呢，也可以驻足在这个广场，因为这个广场，这个火车头广场，那我们也希望借由这个圣诞节点灯的方式，让这里的商家呢，能够因为这样子的布置而活络起来。所以我们淡水希望说，在圣诞节的这个期间，一直到过年哈，我们就像安徒生童话《卖火柴的小女孩》一样，我们希望点灯，然后装点淡水的各个角落，让大家感受到我们淡水的一个温暖，还有一个喜悦。那在这感恩的季节里面，大家感受到温暖跟爱。区长表示，今年除了要散播欢乐之外，就是要营造浪漫气氛。除了圣诞灯饰有最夯的淡海轻轨之外，火车头广场晚上5点到11点期间，每隔一个小时就有10公尺大的圣诞树配合声光效果播放音乐，营造浪漫气氛。灯饰也将摆设到明年的元宵节，有兴趣的民众也不妨来到淡水老街广场，一起来感受欢乐气氛。记者许端毅，淡水采访报道。